后24小时1吨的话，当时需要卖这个杯子是400毫升的，需要卖2500杯。整个鄂尔多斯的年轻人都在那儿了。我当时是不太想上班的，但是我现在创业发现好麻烦呀，巨多事儿，就比上班还累。我的这个活动我卖10万，我挣2万，大概是这个比例。欢迎来到但是会发光，一个本来很普通但聊着聊着就会发光的地方。我们只做一件事，把那些被忽略的非标准人生样本拿出来照照光。你可以把这里当成一个人类多样性观察实验室，我们不装专家，只聊真实发生过的个人经历。我是主播 Mona， 我是 Cici， 欢迎来到但是会发光。你觉得你怎么介绍自己？反正我想想啊，我们这儿有好多标签，什么自由策划人、活动策划师、文创创业者、鄂尔多斯大姐大。啊，那没有，我想想啊，首先是一个艺人，就是混迹演艺圈的那种。我的天！我想想啊，就是比较喜欢折腾的，然后需要自由的一个，目前来说，对，不安于现状的，然后目前来说是一个创业人，但是也会比较迷茫的即将30岁的女人，脱离折腾，我靠！我操！哎，我为了见你们，那你现在就是我想等一下，我想说就是你当时不是想创业，主要是不想上班，所以说你不得不才创业了吗？就现在是吗？现在确实是我当时是不太想上班的，但是我现在创业发现好麻烦呀，巨多事儿，就比上班还累，就是你一个人得管所有的事情。是自由，但是也就是你不干活就没钱。能不能先介绍一下你就是目前的人生阶段在做的事儿？因为可能我们的观众他并不是很清楚。嗨，观众们，大家好，我叫 Tori， 可以叫我托托。我现在今年目前为止的话，我可能活动策划之后想做的少一点，因为上次咱们不是也聊了一下嘛，就是本地比较就是可以双向奔赴的那种活动比较少，然后我自己如果再去做的话，它这个首先也没钱，主要是没钱。如果想做特别大的话，所以现在的话就活动今年想做的稍微少一点。我做的活动之前大部分都是像比如说市集呀，然后什么好玩的一些，比如说什么宠物拍卖，然后还有什么酒鬼地图这类型的，因为我比较喜欢玩。我现在在做还另外一个就是在创业，在尝试的去做一个品牌。然后就是去年10月份的时候跟我朋友一起开始，然后再做一个文创加在地手艺的一些，就当时做了西藏的一些藏香呀、文创呀什么的，然后我们今年还会做一些内蒙的这些东西，因为可以看到我这个洞洞板上面就是这种小东西我很喜欢，我走到哪儿我都会去疯狂的逛。活动策划更多的是 base 在内蒙鄂尔多斯。对，我现在就是在base鄂尔多斯，然后有的时候，比如说，也会去北京、上海、成都这些，我们去参加一些市集，当然是以摊主的身份。对。为什么觉得不想上班是什么时候？上班的第一 ，OK， 上班 is not my thing。上班 is not my thing 还是后期吧，但是我第一次意识到不想上班就是刚上班的第1个礼拜。我第一次我知道我不想上班就是当时第1份工作，正式的工作，我觉得真特麻烦。正式的工作是啥？我正式的工作当时是在一个 MCN， 就做直播那种公司，然后我在内容团队做内容运营，就是跟我们编导一起想一些什么主题选题，然后怎么去拍摄乱七八糟的一些东西，其实也不怎么对口。那你不想上班的原因是什么呀？
嗯，就那个东西你不想做，就它又没有营养，又没有意义，然后又很傻，就是还特别的假。我觉得很多时候就是上次咱们在聊嘛，就是各种各方都在演戏，配合着一些东西，然后去达到一个所谓的想要的效果。比如说我花钱请网红给我带货，然后网红拍了一个我给写的脚本，然后他拍的还不好，然后我还得给他投钱，再把他数据做起来，然后甲方一看，哇，好棒呀，然后再来给钱。我有一个问题，你觉得就是 MCN， 因为是你在里面待过嘛，它这一整套的体系和系统，它取悦的是谁？谁在从中获益了？是观众吗？还是说我这些脚本或者投流取悦的是这个算法？然后我想从中把用这个跑出来的数据浏览量去取悦这个投钱的甲方爸爸。当然是投钱的甲方爸爸了，取悦当然是甲方，骗的是观众吧。对，我很能理解，就是我也同意，就是这个听起来的确它不产生实际的社会价值。那你觉得就是这个社会上其实很多不同的行业、不同的工作，这个工作I see the point why you don't like it, why you hate it。我觉得如果是我也是同样的一个感受。那你觉得有没有其他的，比如说行业或者工作，如果你早于这个接触到，你会觉得 OK，它不会让我这么恨上班。我其实没有特别讨厌上班，因为我第二份工作的时候，就是虽然也干了类似的事情，但是它是可能更加正规化。然后当时大家就是干的怎么说呢？就是虽然也是一套逻辑吧，但是最起码当时这个干的一些东西是我较为喜欢的。然后后来为什么我自己去做活动策划？因为第一就是我很 E 嘛，我就很需要跟人打交道，从外界获取一个能量。就我自己跟自己待的话很少，如果我2天没有出现在身边朋友的视野里面，那可以称为我自闭了，或者是有什么事情。就是很简单的这种。然后后来我自己为什么做活动策划，就是它虽然很小，但是我可以从0到1有一个想法，然后我自己把这个想法逐步的去通过自己的方法，然后去实现，然后在一个线下的与人交往的过程当中，然后可以看得到真实的一个效果。当时就比较喜欢这个嘛。然后所以你之前的公司主要就是都是线上，然后你感觉不到人与人的交流的那种感觉，你看到的全是点击率的数据，是吗？也有交流啊，就你跟公司里边内部的，比如说很可恶的领导，或者是很无语的一些乱七八糟的人，就是不是我喜欢的那种交流。我知道了，上班就是他让我去做了我不喜欢的事情。就是也就是说，你不希望你周围或你要服从于规则，你希望 OK， 我要有更多的自主感，你的自我能动性被限制了，因为上班。这个是有的，那个规则是我不买 I don't buy it 的规则。如果有比较，就是我听着起来，我觉得，这个规则可以，因为比如说我们现在一起去做一个牛逼的一个全国，甚至是，比如说我们现在，就我在做一些，比如说关于流浪狗的一些事情啊。如果我们这个去做这件事情的话，它有规则，我是愿意服从规则的，还是得看它的这个就是整体规则的一个制定以及它的价值。比如说你做流浪狗这个计划这个事情，你至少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角儿，但是如果你要是在大公司的话，你可能只是一个螺丝钉，所以说它或多或少会去克制住你的一个主体性，你没有办法去达到你想要的东西，我可以这样理解吗？脑震荡喝酒专家，我的天！我操，没有，咱现在可是一个成熟的大人啊，我已经很久没有喝醉过了，清醒表笑死。
对，当时做了一个酒鬼地图，然后我之前刚开始做活动的时候还做过，就我上次跟你们说过的那个24小时1吨精酿挑战赛。我当时一聊，哎，我说我忽然有个想法，然后认识老板了嘛，就大家都是同龄人，我说搞吧，他说搞，然后我们就开始搞，查了一下，全国当时没有过这样子的，我们就说，哎，那我们试一下。做了一个24小时的活动，从周五晚上到周六晚上，然后在一个也不大的一个精酿酒馆，也是那种平房改造的院子里边，每个人有一个自己的专属杯子，然后这个杯子上会给你喝一杯，给一个贴纸。对，然后这是当时做的一个活动，我觉得挺好玩的。然后就不管它是在就是难度上面，然后它的跨度上面，然后整体的心意上面都比较好。然后后来还做了一个叫酒鬼地图，酒鬼地图其实是一个全国性质的，它不是我自己想出来的，它是小红书当年做的，但是其他城市的话都是城市跟小红书官方去合作。然后我当时我也想做，然后我就问小红书，小红书说，我们这个不符合标准。哪里不符合？就它标准必须要，就比如说酒鬼地图，你们玩过吗？你们知道啥叫酒鬼地图吗？酒鬼地图就是一个人拿一个地图，上面标着比如说5家或者6家酒吧，然后你需要在其实大部分都是一晚上，你去喝完这5、6家酒吧，你去走街串巷去找这几个酒吧，然后在每一个酒吧里面喝一个他的酒，然后给你一个印章，然后你把这个任务完成以后，最后可以得到一个比如说认证或者是周边什么的。就有点像 scavenger hunt，或者嗯说叫什么定向越野，有点类似这个概念。对对对，然后我当时做那个，因为本地当时就比较好一点的精酿酒吧，离得比较近的话，凑不出来，比如说6家或者7家，它不像北京，比如说都在胡同里面很近啊。然后我当时就把这个红酒、啤酒和鸡尾酒全掺一块儿了。然后它不允许，它只允许单一的酒类，而且它的那个我记得距离不能超4公里，还是2公里，还是3公里。我们当时因为就是有几家就必须要打车或者是骑车才能去的，对，然后他们就这官方就个小红书说，有点欺负人啊，因为鄂尔多斯它城市就长这样啊。对，但他们没办法，然后那个啥，我说那我就自己做了，然后我就从去跟这些酒吧去对接，然后外加上所有的物料制作，这些都是我自己来的。然后我们这块儿跟别的地方区别在于，就是我组织了一个叫做酒鬼大队，就其他城市就你自己买自己喝，然后我的那个就是我订了那个酒鬼马甲，就是那种。就维修工人会穿的那种夜光马甲，然后我们是有一个组织，然后会组织这些人，比如说20号、30号、40号，最多一次是高考完了以后，可能来了100多个人，我们一起走街串巷，穿着这个衣服，挨家去喝，然后挨家去玩游戏啥的。对，它耗费精力特别大。就我那个当时就集结了大概2个微信群，1000号人。这1000号人的话，就几乎都是参与过我活动的，还有很多人没有加到群里面来。跟他们就是 CC 说的，就是对接呀，或者去举办这个活动的时候，你自己作为一个所有的事情都需要你自己操心，就这个精力耗费特别大。而且我这么爱喝酒的人，我自从做完这2年我可能一共做了4、5期、5、6期的样子，然后。我现在真的，我其实没那么喜欢去酒吧了。我觉得去了酒吧以后，大家都认识，然后那个就有一种工作的感觉。然后，然后喝酒吧，我现在我也没那么爱喝，就不会像之前，比如说一周喝5次或者3次酒。我现在可能1个月就喝1、2次，偶尔小酌一下。这个是会随着自己的兴趣爱好而改变的。我当时初衷也是因为我喜欢，所以我才去做。所以现在的话，我的喜欢转移了方向，我就去做那个方向的事情了。但这个是一个，就是你 prove 过它是可以成功的，并且你有一定的这个客群的基础，还有这个口碑在。
并且我相信它也是可以盈利的，是你不会因为这些去，而且你就是不会考虑说，有一个团队去有人帮你分担这些比较琐碎的事儿，你就是做内容策划，你就是出内容，just take 这些东西，有别人去帮你落地，你有没有这样的计划或者想法？有之前有想过，我之前的话大部分都是身边朋友去帮忙这样子，比如说摄影师呀，或者是其中的一些角色的话，都是给他们付工资。但是怎么来说是你比如说我的这个活动我卖10万，我挣2万，大概是这个比例。然后但它基础的一个群体，它客群就那么多，你也不会说你一下子卖1000万或者100万这样子，它总共就那点人。然后再去找到一个合适的人，或者是愿意去做这些事情的人很难，特别难。就是他的工作量可能不像我看到的那么简单。我也很害怕，就找不到一个合适的人，会反而毁了这件事情。所以如果现在有的人跟我有聊过，就比如说今年要不要继续去做呀什么的，我说那也可以坐下来聊一聊，如果是咱们觉得还可以的话，可以先试一下。是其实不做也就那样了，因为它不太好落地。像你说到的，就是因为城市的体量的原因哈，就是可能年轻人群体他就这么多人，这城市就这么多，就这么大。也就是说，这个可不可以理解为这个城市的现状，它带给你这个活动策划它的一个规模的上限，或者说甚至说是发展的上限。有啊，就我们之前不是。对，咱们之前上次不是聊来着嘛，然后那你有想过去跳出这个城市，比如说到内蒙的别的城市，或者说甚至外省，然后或者说一线城市？因为咱们在北京上学嘛，你在北京也是有一定的了解根基在。我这样说就是就咱们上次聊到了，就比如说你在比如说鄂尔多斯去做，它的天花板大概就在这儿。然后我觉得这其实它是非常，就你们知道拼豆吗？知道。CC 知道拼豆吗？ No。 就简单来说就像十字绣一样，只不过你是在一个塑料板上拿塑料小颗粒。我知道。然后前段时间对，就这个最近特别火。然后前段时间小红书在上海的一个商场里面做了一个拼豆学术交流大会。然后特别夸张。然后拼豆我昨天第一次去尝试了，我拼这么大的东西大概需要1个多小时，我边拼边在骂，因为我特别没有耐心。然后那个交流大会上就有很多那种就是拼什么3米的一整面海贼王，还有一些什么立体的各种的。就是在一个比较大的城市的话，这个爱好哪怕再小众，它因为它的这个人数基数够大，它也可以促成一定的群体嘛。然后在本地来说的话，就是很难达到这件事情。我现阶段的话，就是我也不排斥，比如说去外地，或者是比如说回北京，或者再去上海。只不过现在就是活动策划是我其中一个身份，我另外一个身份现在不是自己在做品牌创业啥的。然后现阶段的话，我想把更多的精力放到品牌创业上，因为活动策划特别的累，然后它的经济回报很就20%，你都说了。对，然后它不一定能成，还有那粉色蒙古包赔钱的呢，赔钱赔精力的。对，就是它活动它是一个需要多方面去协调的，特别多方面。但是你卖货的话，就是 basically 你只要能把这个，如果在线上的话，你把这个账号做起来，你的货没问题，你就可以卖很多。对，就它局限性比较小。那能不能理解为就是这种相对来讲比较简单的商业模式，我卖单我有佣金，跟这种就是比较复杂的不同内容的活动的挺好的。因为我觉得就是现在在讲究这个什么互联网啊，万物互联，什么万物到家，各种讲究数据的这么一个时代，就是
的确我接触到比较有限吧的人，你是其中之一，就是这么看重 interaction，这么看重一些真实的事情，真实的互动。那你能不能跟我们讲一下，分享一下，就是你最近做的一个活动？最近我想一想啊，最近做的一个，我讲最近一个那个什么，我想想啊，最近做的粉色蒙古包。今年年初的时候，我靠，你别说这个，我差点气死。就是哪壶不开提哪壶，来提哪壶是吗？这个我跟你说一个最新消息，最新的决定就是我们不做了。不是，你得从头到尾讲，不是，别以为这真给我俩讲的。没事儿，我们现在就是创造一些那个什么悬念嘛，然后就要讲为什么不做了呢，对吧？也就是说，你最近的一个活动是一个半路夭折的活动。对，而且这个夭折的活动是我就是自己创业以来可能3、4年唯一一个半路夭折的活动。亲手堕胎掉的你的活动胚胎，流产。我 thank you， 真的是就是这个也是加剧我刚才就一开始说的，我说相互选择就是大家比较契合的这种之后才会去接。这个的话就是也是机缘巧合底下，然后这个朋友怎么认识的呢？是我捡到的一条狗，然后我帮他找到了主人，这个主人介绍给我的是个女孩，然后他介绍给我的这个项目吧，然后后来被坑了，然后就是这个人后来接触的这个人，也就是我的甲方，我的房东，然后他特别的素质极低，然后脾气特差，退伍军人，然后特别的男权，特别的自我感动的这样子一个人，特恐怖。反正就是在一些信息，就是他自己隐瞒了一些信息吧，他可能就是需要我们的存在，只是想要领导看一下这片地有东西，结果当时跟我们说的就完全不是这码事儿，就跟我们骗过去了吧。骗过去了以后，导致第一天就5·1，你想想那个景区人也不少，就是一个叫就是它类似于做了一个元朝元大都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古代建筑，然后它里边就去草原上各种的去看什么演出啊，乱七八糟的，然后结果反正就5·1当天就屁人没有，因为他妈的早就把人全都拉走了，临时开了2个门，然后把我们从主门那块就完全没人了。简单的来说，就是当天叫过来的、邀请过来的这些摊主，最多的一个汉堡卖了400块钱，还有很多人没开张。一个汉堡卖400，啥意思？没有，最多的一家摊位，一个汉堡就是摊位，他才卖了400块钱，很多人都没开张，然后备了很多货，要不坏了，要不就是白备，然后又搭上人，又搭上时间，然后又搭上精力。然后当天后来就决定叫停了，因为这些演出啊、演员啊，后续还有每天都有费用。对，然后我当时还正好要在那边开一个，就刚才说的这个粉色蒙古包粉墩墩，然后这个我们当时是想的是在草原上，然后有一个粉色的小蒙古包，然后它里面是做咖啡和我们自己的一些文创啥的。很抓嘛，当时我就因为这个人，我就不想在那儿做了，但是我又很舍不得我这个一个这样子的我的宝宝，然后后续的就一直在跟他们 argue 什么的，完全不想跟他有任何的交道。我后来那之后，我跟他就当时我们活动不是他临时发现这个景区相当于入口改了吗？跟他说，然后他竟然来了一句，他说出来做生意就是有赚有赔的，他说我又没有拿铁丝网把这个入口给你挡住，就这个也是前期没有比如说白纸黑字的去落下来，对吧？然后是说一些口头的这个约定，他这个人其实就是这样的说法就是有点不讲理了，因为你的确你的这个景区的动线是不是如果你开了别的门，人走别的地儿，那你就是没有流量，对吧？对，然后
后来我就是主要觉得他态度也特别不好，他当时都不让我说话，你知道吗？就是他一直在声音特别大的，然后就感觉那个青筋都要爆出来了，在跟你喊，跟他说，我说你能不能听我说，然后就不让我说话什么的。然后我就第一次，我真的我生活中我很少身边有这种就是那种情绪不稳定的人，然后又很讨厌别人跟我这种说话。然后当时我就跟他，我就直接就点出来了嘛，他竟然就气急败坏，直接站起来了，就面对面说我不想跟你说话，我跟谁对接的我去跟谁说。然后当时我真想骂他20分钟，后来我为了事情更快的解决，我也就忍下来了。反正就是这么个状态。然后最近的最新决定就是今天我已经告诉他了，我说，而且我很客气，你知道吗？我还让 DeepSeek 给我写了一段话，因为我完全不想给他写任何一个字，然后就特别客气的我就说，哎呀，我们经过协商以后发现还是算了什么什么的，然后我说我不租了，然后后来就说 OK， 那我们下周去搬东西，我们把里面几乎已经准备好80%的这个全都再搬回来。我我应该也，虽然我很想一摊子黑墨交上去，但是也不太行，我只能收拾好东西走人。但是很好啊，最近最近那个什么，后来我就意识到，我对那个粉墩墩的另外一个执念是，我很需要有一个自己的一个实际的一个空间。这个空间可以是一个工作室，然后也可以是一个店这样子的。我很想有一个自己线下的一个空间，所以我们前2天去看了一下工作室，有看那种就是平房改的，就是院子改的那种，然后还有看写字楼里的。后来决定了，今天巨大事儿。今天我去把那个工作室定了，然后我们把合同和房租都交了，是一个院子，然后院子里边还有一个棵梨树。虽然现在已经没有梨了，对，然后但是这个空间加起来是140-150平，然后那个院子的空间大概是40多平，然后它里边的有好几个屋子，然后我们到时候要疯狂 remake 一下。这是干嘛要用的？就当我跟我合伙人的工作室，外加上我们是来干嘛的？工作啊。不是工作 as a 办公室吗？当办公室，然后还会做一些外加上做一些陈列店啥的，就当就是一个文创店。所以其实也是可以供游客来去参观，然后来去消费的地方。对，这个店的或者说这个工作室的开放，就是因为就我们之前 pre-talk 的时候里提到过说想要就是 settle down， 不想就是再漂泊。你觉得这个工作室的开启就是会不会有助，也是基于你的这个比较底层的需求呢？肯定有，对。但是我们还好，我们这就是1年的合同，然后我就想着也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局限，就我们做着试一试，然后外加上，然后如果是他的钱上面的反馈，外加上情绪价值上面的反馈都很不错的话，我们就继续去干。如果不行的话，那我们就再换一条赛道，不管是上班还是自己再去干其他的东西，就也无所谓。我想太多那个。你都把这个当赛道了，是不是就要换一个叫什么生活方式？就是活动策划在这方面这种内容，应该是吧？因为它特别新鲜，它每一次都是新的东西。然后我不就说了吗？我又很爱折腾，我又很爱新的东西。我是一个3分钟热度的人。然后如果让我长期的去做一件事情的话，我可能会觉得有点无聊。然后比如说你说对，就比如说我10年卖这瓶牛奶，我现在一想我就要疯了，我是绝对做不到的。但如果比如说就是10年卖不同的东西，可能好一点。但是如果10年可以去做很多不同的事情，因为活动的话，它其实就是在体验很多事情。对，就比如说我想说的就是 project base 和 routine，就比如说
经营一家餐馆，那就是一个非常 routine。但是如果他帮不同的餐馆来去办活动，那就是不一样的东西。对对对，是的，是这个新鲜感对于我来说非常的明白。那相对于这一点的话，你有没有想过，比如说去一些就是有相关业务的公司，像你刚刚提到的小红书，我相信其实我们的小红书上也会刷到，它现在最近有这么一个活动，什么什么露营节呀，这那的，就是你有没有想过去一些这种大一点的品牌、大一点的公司，然后去做？有啊，这不就是有想过，然后你创业不更苦吗？但我创业的话，我可以自由安排呀，对吧？我这2天我想工作我就工作，过几天我想出去玩，我可以出去玩20天。就是你这个自主能动性比较强。这个播客就是你投资人听了，那他不想把钱投给你了。啊，我们现在没有投资人了。现在就是自己我们这个投资确实就现在没有投资人，可以说这种话。而且我觉得就是结合之前我们 pre-talk 的一些内容，就是不仅就去这些大公司大平台，它可能会给你带来一些各种资源啊啥的，但是从这个上班的这个限制，包括你接什么项目的限制，你能做到什么样，你的创意能落地到什么样，其实都给你很大的限制。这个是不是我理解是另外除了这个上班时间的这个不弹性之外，这个是更主要的原因。对，就是之前中国男说的还是 Cici 说的，就是说自己创业的话，大概就是我是老大，我可以决定他的方向，决定他怎么去做。但是上班的话，就是那个螺丝，人家往哪儿指，你就得往哪儿打。对，而且特别特别的累，就是你有 idea，你能看到一个 overall picture， 但是你要改的，你要说服很多很多的人才能改。Yeah， 我觉得是一个特别特别累的东西。是的。然后小红书那个的话我还看了，而且它的那个配还挺好的。但是我就想着算了，我自己反正我现在不是在做品牌设计嘛，品牌创业啥的。然后如果真的能把这个东西做起来的话，它肯定挣的钱比上班多。然后先去再试一试嘛，就试一试，不行的话还能上班。也可能我太久都没有，对，我太久也没有 apply for jobs， 所以我也不知道，我现在就是盲目的自信。盲目的自信，觉得自己能被大厂录，是这意思还是啥意思？我觉得这不算盲目的自信，这应该的，不是你这么能折腾一个人，就是爱笑的女孩运气永远不会太差。但是吧，你说现在啊，就是我也不是说奔着这个一定挣钱我去的，我也是，就是我的那个优先级是我想做这件事情大于他给我的回报钱上来说的话。对，就是首先还是我有多想做这件事情，然后我想做这件事情是我想要这个想法，比如说落地，或者是我想去做成一件事情，而不是说这个事情赚钱我才去做。那你觉得有意义你的活动或者有意义的事情，你 define 一下什么是有意义啊？我觉得也没那么就是很多夸张啥的吧。你说拼豆有啥意义？你说喝酒有啥意义？对吧？你这跑步有什么意义？很多事情其实就是个人喜好吧，就自己喜欢的话，然后外加上比如说你很关心一个群体，或者是你有一些真的想去给做出贡献或者改变的事情。我是想，比如说我很 care about 狗，就是流浪狗这些。然后我之前做的活动，你像市集呀、酒鬼地图呀，包括我现在做的这个，我都有，比如说捐1%的这个收入，然后去捐到这个流浪狗基地里边。然后当时有的时候会捐的多一点，有的时候捐的少一点。然后像之前酒鬼地图第1期的时候，我们当时就买了那个本地有一个流浪狗基地，我们当时捐了差不多1吨的原材料给狗。给狗啊。然后对，然后我们还有带一些这些就是喝酒认识的朋友，然后去基地去当义工，然后也去把这些我们
捐的这些东西给拿过去，然后又去做一些，反正实地去参观了一下吧，找了几个基地都去捐钱呀什么的。然后后来我做的其他一些活动也持续的在做这件事情，然后有的时候只不过就是没有去现场，就直接从线上去捐了。比如说他们这个基地门窗坏了，然后需要一笔资金去修，然后我就把之前我做活动的这一次的钱就拿去捐一下之类的。然后这件事情是我就是很开心，就我自己的一个做的东西它有比较好的回报的一件事情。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在想，就是之前 Mona 提到说，你做这些活动的回报，就是然后什么那个虽然也挣，但是花也比挣得快。但我觉得其实做很多事情的时候的回报，可能不仅仅是金钱这一个角度。就是有的人他做事儿，他就是觉得 OK，我在为社会、为我在意的群体，不管是人是动物。我在做我觉得有价值有意义的事儿，我觉得这个其实是一种心理层面的回报，然后金钱 of course 也是，然后它带来的这种自我的就成就感，我觉得也是另外一个角度的回报，就是它是一个非常多维的一个概念。当然金钱很重要，我们都不是喝西北风就能活着的人，还是要有这个回馈。但是但我觉得真不错。而且补充一个点，就是我觉得有些事儿也不一定就是非得是想你才想明白了，然后你才能选到一个正确这个所谓正确的方向，因为你喜欢，所以你的心带着你就去你喜欢，对你来讲是正确的这个方向。所以说有的时候也未必说一定要说想得明白。OK，that's where your heart, your brain, your body, your sensations taking you towards you。对，但我当然也觉得，我是对，但当然我觉得就是也很有必要，就是进行一些这种 retrospective 的这个思考啊，像比如说，就你的那个粉色蒙古包，上次我们 pre talk 的时候，其实我就觉得一个很好的这个 lesson 就是之后我们谈合作，别嫌自己掏钱太傻了。尤其是你现在就是本来自己花的就比挣得快，让自己就是一腔热血投进去，时间精力不说，还有你的这些摊主啊，这些朋友，算是人情吧，还自己搭钱，就是还是要把很多事情落到白纸黑字，我们用法律的这种去保护自己。对，而且像你谈到了，比如说那个人他，不管他是什么职业啊，之前是军人啊，他的社交水平怎么样？就是不管是什么样的人，我觉得都还是要就是用这些比较这个现代社会的一些武器，不是说武器吧，这些工具来去保护自己的权益，因为的确就是商场上啊，为了利益什么样的丑陋的事情其实都会发生。对 ，yes。对，我之前其实说实话，很多时候我不好意思。你比如说，你去一个餐厅，如果他上错了菜，我会好意思去跟他说这件事情。但是有的时候反而就是在合作上面，我有点不好意思把这件事情白纸黑字的给他落实下来，写清楚谁的权益，谁投多少，就是你的整体的这种的东西。对，就我很能理解，确实有吃这个亏。就是你觉得为什么你是一个如此需要对自己的人生有掌控感的这么一个状态或者这么一个人？这不得说回咱原生家庭了吗？讲讲，展开讲讲。所有的痛，成年后都非常多选择。It's all about where you come from。来吧，从童年开始吧。童年，我是一个离异家庭。离异家庭以后，我的爸爸就把我从我妈身边弄到了北京，然后让我跟我姑姑他们一起待，然后我就在他们家待了2年，然后那时候我才3年级，然后后来的话，就是那段时间，我想回去也回不了，然后我爸也不让我回到我妈身边，然后我妈当时就是拼命挣钱，然后说来北京陪我啥的，然后
相当于我在小学，我爸我妈是在我幼儿园的时候离婚的，然后幼儿园毕业那天好像那年，后来的话相当于我整个小学都比较痛苦。我靠，我靠，要哭了。啊，快被呛死了，要哭了。然后，你等会儿，不行，没事，我喝点水，缓缓，不着急。然后后来那个小学的话，就是你想那么小的孩子，我当时才9岁10岁啥的，然后想回家，然后还不让回，然后我爸就以一个就是暑期把我带去北京去找我哥哥姐姐，然后问什么想不想跟姐姐哥哥待一块儿，然后我说当然想了，然后后来就直接把我学籍转来北京了。后来我意识到，我操，竟然把我来这边上学了。然后我要回，我爸也不让回。然后我爸当时也不在北京，就我姑姑他们。然后然后我妈就想让我回去，也回不了，因为当时离婚把我判给我爸了什么的。然后我妈当时也特别的崩溃。然后后来在北京，我想3年级、4年级、5年级嘛。然后我前2年真的每天特别忧郁，超可怜一小孩。你知道当时 QQ 签名，你们的 QQ 签名还记得吗？不记得了。我当时巨杀马特，我他妈的，我当时 QQ 签名叫做蓝色忧伤。但其实我觉得挺难的，作为一个年龄那么小，然后又没有这个经济自主性，然后全都听家长，然后又是这么一个状态，的确，我能够感同身受。然后后来反正我妈，就他给我妈打电话，然后就说什么了，管不了孩子了，什么来吧，什么当初就是第一次道歉，说当初是，我们不应该把孩子就是从你身边接过来什么的。然后我妈其实当时已经做好了来这边陪我的准备嘛，然后她都把她当时就是，她在那个你们知道那个卖羊肉衫的那个鄂尔多斯那个牌子吗？我妈就在那儿上班，然后当时你想，对，当时她应该是34、5岁，36岁吧，好像我妈是23有的我，那时候我12嘛，35岁，她当时已经做到那个什么团委书记，然后还有股份什么的，然后她就都不要了，她说她得走辞职什么的，然后她就来北京陪我了。而且你知道我那时候真的就很，我操！我现在想起来我就觉得很可怜，就那个春游、秋游什么的时候，会去爬山呀什么的嘛。然后当时景区有卖那种项链，石头上刻字。然后别的小孩，你想买的都是什么卡通啊，什么可爱的呀，或者是什么好玩的。然后我5年级一个人，我操，我买的知足常乐。栓 Q 真是栓 Q，所以觉得太可怜了。然后所以其实对，所以其实小时候这些事儿就让你就是长大了之后特别想掌控自己，然后又不想有这种漂泊感。其实我理解你的童年更多的就是北京鄂尔多斯在飘哪边儿，因为你即使在北京的话，也不是和自己最亲近的父母在一块儿，所以你内心深处还是想要settle down，然后有这么一个掌控感，然后不这么飘的这种感觉，对吧？对，就是我上次还跟我朋友聊起来，我说我现在马上30岁了，我回想我已经在外边飘了20年了。他不是说上大学出去几年，然后之后再做的一些，就是我从小就开始在漂泊，然后就是在这边反反复复。我从小就知道机场是我最喜欢和最讨厌的地方，就我无数次在机场、在火车站哭得死去活来，然后也有那种兴奋到特别开心。哭到死去活来是因为你和海哥还是等等？没有，小时候小学嘛，小学当时要从内蒙放假
放完暑假了要回北京什么的，就又要离开家里了。那所以说，你觉得小时候被迫离开鄂尔多斯和现在主动回来有什么必然联系吗？有啊，就是 CC 刚才说的，就是小时候没有得到，然后现在其实很渴望，包括就在这边，就我爸妈不是一直还在鄂尔多斯吗？我虽然现在我自己住外边，但是我也可以随时回我家里边，然后就是有那种就是家庭的温馨。然后但又渴望着说，哎，我有那种就是最好出差半年，然后待家半年的那种工作，或者是就是玩半年，工作半年，就反正小时候的那一种的情形的话，就是我自己做不了选择，我都是被迫大人们怎么选，然后让我去承担，给我安排，所以我很讨厌吧，应该就是长大以后被人教怎么做。被人告诉你你不能怎么做，你要怎么做，然后自己非常非常想要掌控。那你觉得在英国那段时间也更多的是别人教你怎么做吗？ Of course 我在英国读了一个 master 叫做 computational arts 算法艺术，然后我的背景是我在美国念的是 visual arts 视觉艺术和 new media 新媒体，然后上了这个学以后，我操，我的他妈的同学很多都是什么学从小不是从小，就他们本科就是学什么学写代码的，学做装置的，学机械的，然后各种人，就他们大部分可能70%-80%人都有一些 background， 外加上当时异国恋，我操，异国恋狗都不谈，尤其当时还是咱的初恋，快死了，我当时感觉。对，然后我就可想而知，一个那个从小觉得学习也比较不抗拒，也挺喜欢学习的人，然后在学校里面写作业多次写到崩溃哭泣，然后反正那年在那边过的就是，哎，你们用测测吗？就那个软件，看那个 MBTI 吗？还是他不是看星座的哦，不用。哇，它上面就有一个每天你的分数，根据最近的一些运势，然后给你一个每天的分数。就在来之前的一年，你知道，就是我回来创业的第一年，然后我当时也是做的就是很好，然后事业爱情双丰收。然后我当时那一年我的分数都是什么99、98，很少下95，然后。结果我靠，到了英国那一年，我以为测测的极限是60分，没想到我好多次一看一打开就什么30几分、40分。所以你觉得那个真的准吗？就我当时，就是在心情好的时候的情况下，它准不准 doesn't matter， 但在心情不好的情况下，它挺影响我的。对，然后反正那年在那边就挺痛苦吧，但是还好最后快毕业的时候，然后哇靠，这特抓嘛，你知道吗？4月份英国不是4月份放假吗？3月底还4月放那个 Easter 的假吧？对，4月份。对，然后那年我4月份刚回国的时候，然后我就盼望着我要跟我那个疫情期间异国恋的男友见面。然后回来以后他妈的刚见完2面，然后跟我分手了，然后就给咱一个叫什么那叫什么来着，什么牙式断崖式分手。对，然后又是那几天，然后我爸在就是体检的时候发现他忽然膀胱上长了一个不好的东西，后来发现是膀胱癌，然后又做手术啥的。然后
我就觉得那年就是英国，然后恋爱，然后家里边就种种的事情都在，就是我的坎儿吧，可能那年。对，然后就挺抓马的。后来我爸做手术，做完手术也挺好的，然后我也逐渐的从分手的痛苦当中出来了。然后回了英国以后，呃，后来在等那个毕业典礼的时候，我就中间几个月空闲，我就去了德国，回到了我的快乐老家柏林。就当时大三去柏林交换过半年，然后就深深的爱上柏林 is the best，真的就觉得比纽约可能可以跟纽约媲美，despite of 纽约的离谱物价，就是同样我非常爱的地方。然后那年就在柏林的时候，我去了2个月，第一个月当时状态还不太好，我就在家自闭了1个月。我也除了当时 Rosie 他们叫我出去，我就在家看剧，然后玩电脑，然后就玩手机，然后时不时去买个菜、吃个饭啥的，在家几乎躺了1个月，没怎么见人。然后第二个月我就，哦对，那个月我还在做那个 counseling，心理咨询啥的，然后也有在缓解。做吗？我在英国的时候是第一次。因为之前都是身边的朋友在去看医生，对，我并没有都要做 counseling 了。哇靠，真的，你知道都多痛苦，我没有想到我有这么多这个动不动就，尤其前几次吧。然后我当时是找的一个中国线上的一个，然后我跟他说着说着我就痛哭，说着说着我就痛哭，我感觉那个时候的激素水平就像怀孕了一样，可能。那很正常，大家都有这个起落嘛，对吧？然后尤其你当时的人生阶段很多不好的事儿，就正好全堆在一块儿。对，然后后来反正当时就也一直在 rebuild my healthy myself。然后后来那个第二个月的时候，我就报了一个德语课，然后德语课上又认识了挺可爱的同学，然后又天天跟 Rosie 他们出去玩什么的，然后反正第二个月就很好了，就我觉得就 OK， 就是快乐的 old myself 又回来了。然后正好那个时候签证到期了，我得回英国了。我回英国以后又待了1个月，然后就毕业回国了。反正我们上次不是还聊到说有没有就觉得人生或者是怎么说，就是痛苦还是什么后悔还是什么很 struggle 的事情，好像是类似于这个。然后我就觉得一个是小时候幼儿园小学那个阶段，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英国的时候。然后我现在就在想，就有的时候遇到一些困难，就比如说前段时间这个，粉墩墩啥的，我就在想，我操他妈再难能难得过当年的英国吗？但是你说的难，我觉得它更多的是一种你对生活的掌控有一个失控，你勒不住它了。Like this is so much out of your control. 但 if anything is in your control， 那就其实还好。你说什么英国的时候吗？还是 in general？ 对啊，就是英国的时候，小学的时候，因为小学的时候你说 this is so not like under your control， 因为不是你自主的选择去的。然后你英国的时候，我知道即使是你自己的自主的选择去的，但是你会发现 ，OK， 我做作业的时候完了，我跟不上，那这个不是你是想学，但是你学不动，那你 out of your control。那这个你爸爸生病 out of your control。那异国恋，天呐 ，out of your control. There's nothing you can control for。对，太好了，又给我总结出来了，赶紧记下来。我感觉就是托里从来不是一个喜欢叫什么被挑选的一个人。对啊，我操！我小时候他妈的被挑选的，我真的完全不想被挑选，我想挑选别人，也别不后悔这个那个的。对，哎，那你觉得你有什么失败的吗？二位有啥呀？西西，你先说吧。西西应该没有吧？
我不知道能否定义为失败，就是我觉得读这个 PhD 或许这个选择，这个可能不是一个特别好的选择，就是这个学科，说实话，我读的硕士其实就是这个方面。硕士的时候我已经知道我不喜欢，而且我不擅长，我不擅长大型的数据的定量分析，然后我也不喜欢。但是我依然还是选择读了，可能还是有这个逃避的心理吧，就是想说再多玩几年，然后又想说，哎，牛津这个 title 也还可以，然后又是个 PhD，然后可能其实主要的可能还是这个逃避的心理。这不只是可以吧？对，就是但是它并不是一个怎么说呢 informed decision，就是 like something I truly want to do. I do it because I love it。可能更多还是想玩几年，不想去工作。尤其当时是因为就是我 master 和 PhD 中间，我实际去全职上班了，可能4-5个月吧，然后我就觉得就是很不自由，就是很不自由。尤其我又是射手座，就是而且我的性格其实我不光是射手座，就是我的性格长大本身就有点像我们高中读的那个什么什么 Mockingbird 的那个书。就是我就像里面的 Scout 一样，我也挺追求自由的。当时就是纯粹可能更多70-80%就是这个心理去读了这个 PhD。然后我读的时候，说实话也没有说全身心的去投入，我并没有全身心的，比如说投入去提高我的写代码的，因为我也不喜欢。但是 ultimately 现在来看，因为我现在也快读完了，我快熬完了，然后在这个过程中，其实也算是遇到了，就是引领我到了现在的人生境地。对，所以说我也不知道它到底是怎么去定义它是否是成功，是否是失败。但我的确觉得，如果我用这个时间去发展我的事业，那我的确到现在我可能会比较就是我的 career ladder 已经开始了挺多的，然后我也会有些积蓄。但是we never know。如果你可能去年这个时候问我，我觉得我挺失败。但现在呢，我觉得，就这样吧，也还行吧。我只要再做点什么事儿，我只要再成长、再进步 ，OK。我不够。那你有觉得自己哪块失败吗？我吗？我哪块都挺失败的呀。我好像就 like。我真觉得我一出也都很失败，这不是一个自我攻击，也不是一个就是怎么说呢？这还不算自我攻击。什么？这不是一个这咋是一个自我攻击？我确实能认识到自己优秀，但并不能意识到我操，我时优秀，我就是做的事情呀，等等等等，就失败。事业上失败。不是你事业还没怎么开始呢，就失败了。like 世俗上嘛，世俗上如果要 benchmark 的话，那我自己真的失败，妥妥的失败。不是世俗上你才不到30岁，你失败个屁呀！不是失败就是 benchmark， 就是如果你觉得我事业还没有开始，那跟那个和大家一样没有开始的人比，那我就很失败啊。like 29岁，人家可能直接 VP 了，我现在在做什么 analyst， 这不失败吗？哎，我觉得你有潜质，之后包养我。我都他妈 analyst VP 就直接就比我挣好几倍，对吧？我确实想包养你，真的。但是我身边，你是我身边为数不多自我还在 criticize， 还在自我 like， 就是不管怎么着，反正自己把自己 push 的比较 hard 的人。我身边大部分都是哈哈哈，管他呢。所以你是我身边认识比较有可能能包养我的。笑死！必包，太好了。我现在挺自洽的，但是你问我是否失败，那失败在我眼里就是一个世俗的观点，那我觉得我世俗观点就是 loser。OK， 哇，你看我们俩的表情。
这个事儿怎么讲？我觉得就是我不太会用太世俗的标准去评判我自己，因为很多时候你看到的他的 title 都是表面的，的确它可以代表他的收入，他的社会的 status， 但是他内在他这个人的成长，他是否自己开心幸福，这个你很难评判。也可能他的确做到很高，但他很不幸福。他比如说他很看重的，他比如说这个人他事业只占他人生10%的重要性，他80%他很看重自己的家庭，自己的人生状态，那他这方面他很不满意，那事业上成功又怎样呢？对，我也不 care， 我只是过好自己的生活。谢谢托里今天来做客我们的播客，但是会发光。特别谢谢你，也给了我们一些非常不一样的人生样板，把这个经常被忽略的 life trajectory 拎出来照照光。谢谢你。好，那我们下期再见，拜。哎，等会儿，还有我呢，你们需要问一下。哦，还有我呢，还有我。这儿有收尾句。托里这期不是一个成功创业失败与成功的故事，它更像是一个人不断的在问我的人生到底能不能由自己决定。他快乐好玩，会连接人，也会焦虑，会亏钱，会碰壁，但他最有生命力的点可能就是在他每一次失控之后都可以把方向盘拿回来。我觉得那个你们那个总结很好，然后我要分享一个我的感受，就是我觉得就尤其对于我这种就是平时不怎么去思考人生的人来说，然后小小的播客带给我大大的感受，就是有的时候就你自己想的和你说出来，然后听你身边的人再去聊这件事情，有的时候我觉得挺像那个 counseling 的，就是你的就是你说出来这个到底是因为什么，然后你过程当中去不断思考，包括就是咱们录这个的时候，也是在我比较迷茫的一个关键节点吧，应该算。就它既不是在我特别忙的时候，也不是在我特别闲的时候，它是在我做出一个决定和改变的一个transition 的一个时间点。然后我就觉得一切就是命中注定这个时候发生，然后就是有一种在回看，然后跟自己对话，包括跟朋友们对话，是我觉得近期给我很大能量的感觉。因为有的时候其实尤其是对于一个你比如说一直在国外上学，然后小学也是在北京，然后包括一直上的学也都比较好，然后我就觉得现在有的时候在鄂尔多斯待的，其实有时候也会看一看同龄人他们的发展，其实自己也会有一些焦虑。对，然后就会有的时候会有那种想法说，哎，我是不是不应该这样子，我是不是也应该去一个好一点的公司，然后再去做一些可能它的实际意义没有我自己现在做的这个大，对于我个人来说，但是它最起码看上去是一个比较 decent 的一个生活方式，然后时不时会有这种的想法，然后但是这种聊下来以后，我觉得也还是挺好的，就是也更加坚定了我目前在做事情的一件就是决心，外加上就其实就还好嘛，就你这个就是点题一下，但是会发光，就不管人过怎样的生活，你只要自洽，你只要自己找到其中的乐子，然后去坚持的往下走一走就还好，就反正我很开心，感恩是发光的。对。